在治疗他的时候的先决条件就已经很轻松了，因为他非常警觉。再到第二个环节，有听过针灸在治疗中风后后遗症，本来是偏瘫、口眼歪斜，可是越针灸越好，然后到后来可以正常走路的有吗？有，对，这个还蛮多的。因为我本身在大陆就是帮很多的病人做中风后遗症的治疗，我每天都在扎针，我都跟我回台湾跟我的朋友说，我回台湾这是另外一件事，我在大陆每天就像在插秧一样，每天要扎好多就是中风的人来，然后我看到他们一点一滴的开始恢复知觉传导，甚至可以走路，然后的那一份喜悦。可是有一个妙点，中风后遗症在我以前所待的南京中医药大学一讲，就是像台湾的台大医院的概念，我在里面实习的时候，他们一样是接受完西医所有该治疗中风的方法，吃药、开刀，到最后还是转来我针灸科。我在里面就纳闷，他怎么不一刚开始就来？对，所以很多的事情我也在我的临床里面做反思。好，说回眼睛。我们的中风是长得好，后来又经过一些动静脉血管压迫之后导致的神经性萎缩，都能治好的，眼睛怎么会不能治？一样，就是透过我们的穴位按摩，非常有耐心的按摩，再让它的视神经细胞重长活化，一样可以做到这件事。所以我们在治疗先天的速度是奇快的。就是再重症来，只要我看到他，我幼稚园三岁四岁，我就说，爸爸妈妈，你不用太担心。然后他们就会很开心，我会把我的一些成功案例秀给他们看。为什么治疗近视我们比较慢，不是没有效？为什么？治疗近视看起来是最普遍的问题啊，因为是习惯了。因为大量用眼，因为这个孩子没有从出生就没有看不到的问题，他都看得很清楚，他是一点一滴，因为外在的环境跟自己的习惯就越来越重，所以他没有一个先觉的觉察力，跟他不知道眼睛越来越重之后的后遗症。所以很好玩的是，我在中医，我学中医底的，再到我一直学能量医学、自然医学、整合医学的过程，我发现原来我真的可以把那么多的先天的问题治疗好，而那些是西医反而是束手无策的。那后天的近视问题，我只能说还是要回到身教跟言教的这一块，跟大环境去做一个对应。请问那个先天的问题啊，如果已经是成人了，还有办法救吗？是要看哪一个症型，弱视还是弱视？先天弱视还是可以，一定可以。大概要做多久？要看他的体质啊，还有他的严重性。对。几岁来做是最好？几啊？多大的年纪？多大？你说越小越快，因为越小。他现在已经国小二年级再来做。哦，那还是赶快来。对，国小二都还是很快速的。最快的黄金治疗期，所谓黄金治疗期，我帮大家翻译一下，中西医在讲黄金治疗期都是在七岁以前的，也就是他在这个过程里，他如果天天看近的，眼睛会传输到大脑跟他说，我只要看近的，所以他就会在这个时间大量的让我们的睫状肌拉紧，看近。那如果像那种先天散光的问题，对，也是越小，都是散光都是不用的，对。都是越小的越快。那如果说像十几岁、二十岁的，也是弱视吗？青少，对，也可以啊。其实你们就只要想，越小一定恢复能力越快，因为他们的细胞新陈代谢是更快的。但是我们大人要给他的就是，你为什么要来治疗这个眼睛？要让他的注意力回到他自己身上，尤其是眼睛。这个是我们现在大部分的知识，已经听到一次。